少芬与老公张晋结婚十年，育有两个女儿，一家幸福和乐。她时日在网络上晒出大肚照，和女儿玩乐，画面相当有爱。其实这是五年前拍下的照片，蔡少芬与大女儿汤圆身穿白色母女装，她挺着大肚子跪在地上，她一手拉着女儿，母女互相对视，笑得十分开心。另一张照片中，女儿则是整个人挂在她的身上，相当温馨。她发文中分享育儿方法，趁小女儿尚未出生时，就经常告诉汤圆：“你好幸福，又多一个人来爱你，陪你玩了。”在小女儿出生时，她和老公预先准备一份礼物，并让妹妹亲手送给汤圆。这招果然奏效，汤圆爱死妹妹了。她也表示感恩两姐妹到现在还很相爱。蔡少芬的育儿方式也让不少网友大赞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